彩铭，他在台北市的联署总站呢，就在忠孝东路这边，今天也正式的开张。可以看到呢，一进来就看到非常大的郭台铭的 logo。那这次是使用紫色跟蓝色的主视觉，现场摆满小点心跟文宣品。不过中选会的联署书公办尚未公布，等于联署作业还没正式开始，有郭粉白跑一趟。以为说是可以直接联署身份证的话，困难度会比较高，而且国民党现在用奥布。联署在即，但郭台铭副手赖佩霞争议持续烧。北市卫生局指出，虽然未取得心理师资格，执行心理师业务没有直接违反心理师法42条，但赖佩霞的官网内容可能有误导民众之嫌，违反心理师法27条，最高可罚15万罚锾后，赖佩霞的预约单似乎也悄悄做改变。已故作家李敖长女李玟公开质疑，原本赖佩霞官网的预约单把一对一物谈关闭预约，把物谈刻意改成教练，一堂23000的价钱也已经删掉。李玟更直言自己已经具名检举到卫生局。他其实并不是说违法这件事情，是会造成误会，目前并没有接获这样民众的检举。郭霞佩加入2024政局，被解读施压蓝白赶快谈，但传出工党内认为柯文哲比较稳定，才是谈合作对象。至于郭台铭会被选到底，蓝营已经不在意。嘴巴上这样讲哦，但是手上做的这段期间做了多少的事情？国民党应该把最大的精力放在监督民进党，而不是把大笔的精力放在操作放话去攻击郭台铭。柯文哲比郭台铭还要稳。听到郭台铭，蓝营立委直接走人，边缘郭意味浓厚。郭台铭打着整合大旗参选，但蓝白明显冷处理。三立黄燕杰，台中报道。